该睡觉不睡觉，你咋那么精神呢？人家孩子都是吃饱了睡，你吃饱了就搁这一坐，你到底想干啥？你睡你的呗，我玩一会儿不行啊？现在不让我玩，那长大了还能玩着吗？那我也没打你，你哭啥呀？我委屈。妈呀，咋哭了呢？咋的了，大孙子？你儿子不让我玩。谁不让你玩了？他还扒了我，天塌了。小红书